大家好，我是阿光。为什么饭店里面的素炒蘑菇这么好吃呢？其实做法也非常的简单，这样炒出来的蘑菇清脆爽口，用来下饭下酒都非常的不错。如果平常你也喜欢吃蘑菇，今天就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具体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准备500克的蘑菇，挑选蘑菇其实也有技巧的，我们要挑选这种不大不小的，这种蘑菇才比较鲜嫩。接着我们把蘑菇一堵一堵小心的掰下来，蘑菇的营养十分的丰富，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以及各种微量元素，经常食用对身体非常的有益。现在也是蘑菇大量上市的季节，我们把稍微大一点的撕成小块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全部处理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我们把处理好的蘑菇放在准备好的大碗中，我们要把蘑菇来处理一下，往碗中加入1大勺的食盐，然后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因为蘑菇在生长的时候难免有一些细菌或者是杂质，食盐有消毒杀菌的作用，搅拌均匀，放在一旁浸泡10分钟左右。10分钟以后，我们再来清洗一下，像视频中这样，轻轻的把蘑菇淘洗2到3遍。经过这样清洗之后，我们吃着也更加的放心，直到把水洗至很清澈就差不多了。把清洗好的蘑菇控水捞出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竹筛里面控干水分备用。我们简单的准备一些配菜，准备一小把去皮的大蒜，先切成薄片，大蒜可以增加蘑菇的蒜香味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小块老姜，我们把老姜同样也切成薄片，老姜有增加食欲的作用。全部切好和蒜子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小碗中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个青线椒，对半切开。这种青椒没有什么辣味，主要是用来搭配颜色。然后我们把里面的辣椒籽和辣椒瓤全部处理干净。接着我们再切成菱形块。全部切好以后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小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个青线椒，同样也切成菱形块。全部切好以后和青椒放在一起。接着我们再准备1个紫皮洋葱，把洋葱对半切开。今天我们也不需要太多，1小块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把洋葱切成小块，洋葱的营养也十分的丰富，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经常吃一些洋葱对身体非常的有益。我们把切好的洋葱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简单的调个料汁，空碗中加入1大勺的生抽，然后再加入1勺蚝油，加入1勺食盐和1勺鸡精，然后再加入少量的白糖，蒸和一下口味。最后加入1大勺的玉米淀粉或者是土豆淀粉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所有的调味料完全化开。提前调好料汁也是节省炒菜的时间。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1锅开水，往水中加入1大勺的食盐，然后再加入1勺白醋。接着把控干水分的蘑菇全部倒在锅中，我们要提前把蘑菇焯下水。焯水的时候加入食盐和白醋，可以有效的去除蘑菇里面的草酸。水开以后大约煮2分钟左右，我们就把蘑菇捞出来。这里我们千万不能煮太长的时间，不然的话蘑菇吃起来不爽脆。把蘑菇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凉水中充分过凉，大约3到5分钟左右。现在的蘑菇已经完全的凉透了，我们就准备一个漏勺，把蘑菇捞出来，
放在另外一个漏勺里面，控干水分备用。这一步非常的关键，因为蘑菇里面含有大量的水分，所以我们要用手按压一下。经过这样处理以后，蘑菇更方便入味。下面我们开始制作，起锅加入少量的食用油，然后下入切好的姜蒜，开小火煸炒，炒出姜蒜的香味。接着加入1小勺的红油豆瓣酱，再次翻炒均匀，炒出豆瓣酱的香味。如果不喜欢吃豆瓣酱的，也可以加入黄豆酱。接下来把控干水分的蘑菇放在锅中，这里我们开大火翻炒均匀，把蘑菇表面的水分炒干。这个过程大约在1分钟左右，我们一定要稍微的多炒一会儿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啦，借您花菜的小手点个赞再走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。接下来我们就把切好的洋葱也倒在锅中，再次翻炒均匀，把洋葱炒至断生。非常感谢您一直以来对阿光的支持与鼓励。大约翻炒20秒左右，充分的把洋葱炒熟，炒出香味。接下来我们就把调好的料汁全部倒在锅中，再次翻炒均匀，好，把切好的青红辣椒也倒在锅中，再次翻炒均匀，把青红辣椒炒至断生。充分的翻炒均匀，使所有的食材都能够裹上料汁。最后我们再把切好的葱段也加在里面，稍微的翻炒几下，把香葱炒出香味。蘑菇已经提前焯过水了，所以我们炒制的时间也不需要太长，不然的话吃起来的口感会大打折扣。炒成视频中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营养又美味的素炒蘑菇就这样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稍微总结一下，蘑菇的含水量特别重，我们在处理的时候千万不能撕太小，焯水的时间也不需要太长。只要记住这2点，你也可以做出比饭店还好吃的素炒蘑菇。好了，如果今天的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点我头像还可以看到更多家常菜制作视频。今天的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